大家好，我是三九三公民平台的 Peggy。我要来讲那个财政分明指数。财政是一个冷议题，但是它也是政府施政的根本。那我们在我先讲一下大纲，我们要讲一下财政分明指数是什么，然后瓦坑还有后续活动。这是我们就是四月的时候跟商周合作的一个专案，那可以用就是收集县市预算的资料，然后来做一个指数的分析，然后就可以用颜色啊，或是用评分，然后看到各县市的财政状况，然后也可以看到它的趋势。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有2002到2012年度的资料，然后有七大类。那，我们希望的是在我们现在已经有的一个资料库上可以做视觉化，所以想要征求视觉化设计师，那主要是要表现我们的资料库一个趋势的状态。那再来就是接下来下半年度也要公布2013年的决算资料了，所以我们要建立新的2013资料，那也请大家来帮忙这样子。然后再来是我们有预计后续要规划一个叫财政署房前的活动，就是会先做在网站上面会先做各县市的财政分析，然后呢希望可以秀出各县市县市首长候选人的政见，关于财政方面的，然后像县市市长候选人又以电话或者是电子邮件或者是书面等等的方式去联络，然后提问，然后并在下面公布他们的回应。那一样就是希望可以改善财政恶化问题，然后要求县市首长配合这一次年底的选举，可以不要乱开支票，然后减少地方的负债。那我们想要征求对专案活动有兴趣的人，谢谢大家。